究竟是什么样的恐怖输出，竟然能将皮糙肉厚的哥斯拉打得倒地不起？就连作为一方霸主的金刚也被打得奄奄一息。美国军方怎么也没料到，他们利用基多拉头颅打造的机械哥斯拉，反而成为了毁灭人类的洪水猛兽。由于新能量的技术尚未完善，导致机械哥斯拉的系统出现了严重故障。一瞬间，驾驶员秦泽被高压电当场电死，而失去控制的机械哥斯拉则成为了一只不折不扣的怪兽。结果当军方反应过来，已经为时已晚。只见机械哥斯拉一把冲出山脉，接着便对着城市发出了无情的破坏。而作为人类最强打手的戈总哪能见死不救？他立马一声咆哮，朝着机械哥斯拉便冲了过去。然而他还没能近身，下一秒就被对方的导弹炸得晕头转向。紧接着机械哥斯拉被其喷出助推火焰，一击猛拳瞬间打得戈总倒地不起。戈总好不容易站起身来，结果照面又是一道雷霆万击，接着又被对方抓住脑门，就是一顿疯狂壁咚。没想到人类的科技与狠活竟然打得戈总毫无招架之力。戈总使出全力发出致命一招，却不料对方也同时发出原子突袭。